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HSK 4级听力考试分3部分，共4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1次。例如，我想去办个信用卡，今天下午你有时间吗？陪我去一趟银行。他打算下午去银行。现在我很少看电视，其中一个原因是广告太多了，不管什么时间，也不管什么节目，只要你打开电视，总能看到那么多的广告，浪费我的时间。他喜欢看电视广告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1. 给，这是家里大门的钥匙，你和你姐一人一把，这把小的是你房间的，拿好了，别弄丢了。大门钥匙只有一个。2. 有些人认为夏天用冷水洗澡会更凉快，这是不正确的。其实，热水洗澡更容易帮人降温。同样，夏天喝热水也比喝冰水更解渴。夏天洗热水澡更凉快。3. 我刚学会开车，技术一般，还经常走错路。朋友建议我平时多开车出去走走，熟悉一下道路情况，这样慢慢就好了。他开车经验很丰富。4. 只有通过了考试，完全符合要求后，护士才能正式开始工作。医院对护士这一职业的要求是专业、负责、尊重生命。护士工作前要通过考试。5. 这个电影讲的是一个男孩子和一只老虎在大海上努力活下来的故事，听说非常棒，咱们明天晚上去看看吧。电影让观众很失望。6. 今天去游泳的时候，遇见小袁和他妻子了。我本来以为他俩都去北京工作了，没想到他们还一直留在这儿。小袁在北京上班。7. 大人有时会羡慕孩子，因为孩子的世界没有那么复杂，所以他们总是很快乐。同时，孩子也是最诚实的，不会怀疑别人，更不会去骗人。孩子更容易获得快乐。
8、我在网上给你买了几本书，估计3天左右就能到。你收到了，记得给我打个电话说一声。他对买的书不满意。9、我问过大家了，2/3的同学都去过长城，这次春游得换个地方了。咱们明天开个班会，商量一下去哪儿玩吧。他们决定不去爬长城了。10、前进的过程中，最关键的是要找对方向。如果方向错了，无论你怎么努力，都只会离目的地越来越远。找对方向很重要。第2部分，一共15个题，每题听1次。例如，该加油了。去机场的路上有加油站吗？有，你放心吧。男的主要是什么意思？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附近有什么比较好的餐厅吗？公司对面那家就不错，有很多小吃。关于那家餐厅，可以知道什么？12、申请表填好了，我打印出来传真给你。不用，直接发电子邮件给我就行。男的希望女的怎么做？13、周末就是儿童节了，我们怎么安排？上午儿子要去学校表演节目，下午我们带他去海洋馆吧。女的打算带儿子去哪儿玩？14、你的普通话水平考试考得怎么样？我这次没考，因为我错过了报名时间，只能等下次了。男的为什么没参加考试？15、刚才收拾厨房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衣服弄脏了。没关系，你脱下来，我给你洗洗。男的怎么把衣服弄脏了？16、你现在去超市，顺便帮我买2袋酸奶吧。外面阳光这么好，你和我一起去吧，
正好散散步。外面天气怎么样？17，数学课笔记能借我复印一下吗？昨天我没来上课。可以，最后几页都是昨天课上讲的重点内容。男的向女的借什么？18，他乘坐的就是这个航班呀，怎么还没看见他呢？你给他打个电话，看看他手机开了没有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19，这汤真香啊，花了很长时间才做好的吧？差不多2个小时，快去拿个碗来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男的觉得汤怎么样？20，来，祝贺你顺利找到工作。谢谢，也谢谢您这4年来对我的照顾。干杯！根据对话，下列哪个正确？21，奇怪，我的眼镜哪儿去了？刚才还戴着呢。你那会儿不是在客厅看电视吗？是不是在那儿？男的怎么了？22，您帮我把头发稍微理一理吧，比原来短一点就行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3，从这儿坐地铁到首都宾馆，至少得50分钟。8点出门恐怕来不及。那好吧，我明天7点半就出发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4，老周，这是你的孙子吧？长得真高，工作了吗？没有，他还在读博士，放暑假了就来看看我。他们在谈谁？25，你感觉今天来应聘的2个人怎么样？我觉得第一个小伙子不错，不但专业合适，而且态度很积极。
女的觉得那个小伙子怎么样？第3部分，一共20个题，每题听1次。例如，把这个材料复印5份，一会儿拿到会议室发给大家。好的，会议是下午3点吗？改了，3点半，推迟了半个小时。好，602会议室没变吧？对，没变。会议几点开始？现在开始第26题。26，礼拜天同学聚会，你能来吗？当然了，你联系的怎么样了？能来多少人？大约一半吧。李进还专门从国外赶回来呢。是吗？毕业都快10年了，真想大家呀。他们最可能是什么关系？27，我虽然在这儿出生，可8岁就搬走了。你觉得这儿变化大吗？挺大的。以前这条街道很破，商场也少。你看现在多热闹。那你还能找到当时住的地方吗？能，我带你去看看。男的觉得那儿现在怎么样？28，我猜照片中间这个男孩是你，对不对？对，左边这个是我哥哥。你们俩长得真像，个子也差不多。是，大家都这么说。关于男的，下列哪个正确？29，喂，我到国家图书馆了，你在哪儿？我还在地铁里，大概10分钟就到了。好，你到了就从西北口出来吧，我在那儿等你。好的，一会儿见。他们在哪儿见面？30，这里的景色真美，空气也好，怎么样，心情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最近压力大，好久都没这么放松了，真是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女的现在心情怎么样？31，你对我们国家的文化了解多少？我知道中国功夫很厉害，京剧也很有特点。那你喜欢京剧吗？不仅喜欢，我还能唱上几句呢。关于女的，下列哪个正确
32，你买好票了吗？还没有，在排队呢。我们看9点50那场吧。可以，别忘了选中间的座位。好的。男的正在做什么？33，抱歉，明天我不能陪你逛街了。为什么？周六要加班？不是，我刚接到通知，明天去上海出差。好的，要去几天呢？男的为什么不能去逛街了？34，今天这条路上怎么这么多车？前面的体育馆有足球赛，所以车比平时多。会不会堵车呀？我们迟到了怎么办？东边那条路可能好点儿，咱们走那边吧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35，怎么样？感觉好点儿了吗？打完针就没那么难受了。那就好。回家要按时吃药，1个星期后再来检查一下。好的，大夫，谢谢您。女的怎么了？第36到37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对不起，先生，我们店的刷卡机坏了，只能用现金。不过，商场1层有很多取款机，您下了电梯右转，走到头就能看到。这件衬衫我们先给您留着，您看可以吗36，那位先生为什么不能用银行卡付款？37，哪里有取款机第38到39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说话是最容易的事，也是最难的事。于是有人说，既然话难说，那么少说话，多做事不就行了？实际上，这种想法也不对。成功离不开交流，交流自然需要说话。会说话的人更容易交到朋友，也更容易获得成功。38，什么样的人更容易交到朋友？39，说话人对少说话多做事是什么态度？
第40到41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母亲对女儿说，选丈夫不能马虎，一定要考虑清楚。你看你爸，什么都会修，冰箱、洗衣机，连汽车坏了他都能修。没等母亲说完，女儿就说，我明白了。你明白什么呀？如果你也找个像你爸这样的丈夫，就别想用上新东西了。40，他们在谈什么？41，关于爸爸，可以知道什么？第42到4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有的裤子第一次洗的时候会掉颜色，其实有很多简单的方法可以解决这个问题，比如在水里加勺盐，用盐水来洗新裤子，这样即使穿得再久，洗的次数再多，裤子也不容易掉色。42，有些新裤子洗了会怎么样？43，怎样解决这个问题第44到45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丽的海南。这几天就由我带着大家参观。旅行中有任何事，您都可以找我商量，希望我的服务能让您满意。我们的第一站是海南非常有名的一个植物园，那里有些植物可能大家从来都没见过，希望大家今天玩得高兴。44，说话人最可能是做什么的？45，关于那个植物园，下列哪个正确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